这是你们的人当街敲诈勒索、非法羁押人质、收保释金的照片。段厅长，你们国防部2厅抓共谍不行，郭汝瑰这么大的人物都被你们放跑了，这整起同行来，倒是驾轻就熟啊！啊，齐武兄，我是在想啊，这些照片我是交给建峰同志，还是不交呢？有事直说，何必搞这一套呢？行，那我就直说了。鉴于此前你们有过胡乱攀咬国防部高官的事情，我觉得这次在基隆抓获的共谍不应当由你们保密局单独关押，应当放到公立监狱去。我们实行3方共管，这样可以互相监督，信息透明，也从此可以杜绝屈打成招、胡乱攀咬的事情再次发生。齐武兄，你觉得呢？我可以答应你。齐武兄是痛快人，那咱们就决定了。告辞。不走。好，知道了。林玉良从保密局转移到公立监狱的事儿成了，这下就好办了。公立监狱山头众多，是方便我们救人的。陈将军汇报了吗？没有，既没回电话，也没回电报。陈将军肯定不知道，喊他回来是跟您接头，心里肯定还埋怨您呢。可是我们现在太需要陈将军的协助了。将军，吴次长从台北给您发来电报。他吴师都能给白团当翻译，还好意思给我发电报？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应该是吴次长第5封电报了。他这么着急让您回台北，到底是什么意思啊？他爱什么意思什么意思。我跟你说，老头，咱们这边统战工作刚刚开始，我不想前功尽弃。我再说一遍，不要跟我提他。将军，抛开政治立场，毕竟你们在第4战区也算是同生共死的战友了。可惜他早都忘了，现在的吴轶勋已经不是第4战区的吴轶勋了。咱们来台南之前，我在国防部看过国防部46年做的统计。从1937年8月13号起，淞沪会战一共打了20多次会战，34例人的新一军滇缅公路、野人山会战、东陵会战一共是打了21次，大型战役打了有上千多次，小型战役打了将近有3万次，国军伤亡100万人有余。因为缺医少药、少粮食，饿死在战壕、病死在战壕行军路上的几10万人，将官职就有几百人，还有1000多万人死在日寇的大炮、飞机轰炸下，也是因为缺医少药。有1000多万同胞病死、饿死在逃亡路上。这么多年抗战，我1000万同胞死在祁连社的罪行下，这样的国仇家恨，他无时可以忘记。我陈某即便走进棺材做了鬼，我都不会忘记。想当年，共产党率先举起抗日旗帜，促成了抗日民族统一战线，全国居民浴血抗战。像这样的年轻人死了多少，你知道吗？
这尸横遍野、山河破碎的血海深仇，咱们能忘吗？我有些问题想问。你说，根据你的同党交代呢，三荣行其实就是新基隆工委的办事机关，但是奇怪啊，从2个月前剥离了所有的工作，只是单单负责一条新建的交通线。整个基隆工委没有其他工作了吗？啊，只负责一条交通线，太反常了哈。是很反常。你看啊，林书记，你现在在我们的监狱里，你负责那条交通线，那么你的上线，就算有情报也送不出去呀。他肯定特别着急。如果是我就着急。这人着急了就会冲动，一冲动就会拼命的想办法。不好意思。谢谢。人一冲动就会怎样？就会拼命想办法来见你。然后呢？然后就是根据贵党的保密原则，你应该根本没见过这个人，你都没见过他，你怎么认出他呢？他又能用什么样的方法来见你呢？我真的很好奇，想不到。再想想。那咱们一起拭目以待。连王，不好意思啊，这次行动也是不得已而为之，没办法提前通知你。没关系，组长，我理解。说实话，要不是看见于队长，我差点跟那个林一良就一起跑了。懂得随机应变，不错。哎，组长，那跟我一起逃出来那个伙计，叫陈发斌，23岁，花莲人。他跟林一良在基隆一直工作。陈发斌，对。这么看起来，我得再派人去一趟你家了。啊？怎么了？这次行动奖金我已经派人送到你家了，但是你刚刚提供的情报，我觉得少。你吓死我了！谢谢组长。那下一步该怎么做？是收网，还是继续渗透？已经想到了。我猜的。您故意把我放走，我猜肯定是想让我继续渗透，然后好抓到太工委更高的领导。聪明。那个陈发斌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应该就是当时林一良安排他送你到山里的武装基地养伤，没错吧？对，就是他。您记性真好。组长，这个陈发斌对我非常信任，我们约定好分头隐蔽，然后定期保持联络。好，那就和他保持联络，等我命令再行动。行。
我走了。哎，等会儿，保护好自己。你身上有些能力是于队长不具备的。都2天了，审出点结果没有？局长，可能还需要再多一点时间。看来你碰上块难啃的骨头啊！确实，这个林义良应该是在延安系统的学习过共产主义理论，所以信仰异常坚定。这点和那个张浩是非常类似的，而且这2个人都能操一口标准的国语。那没查出他相关的社会关系啊？目前还没有。这2个人都把自己相关的社会关系抹得干干净净的，暂时还没有线索。时间紧迫，不管你用什么办法，一定要撬开他的嘴。是。如果2厅和保安司令部介入，这个局面就不由咱们把控了。2厅，什么意思？你说什么意思？还不是因为你在香港追踪无实，做了个夹生犯，军方很多人认为我们是冤枉了他，人人自危，怕这事落在他们身上，所以特别忌惮我们保密局单独审查。还有叶祥之那个笨蛋，搞个什么小金库，跑到街上敲诈勒索去了，被段退之抓住把柄了，那逼得我不得不同意把林犯转到台湾第1监狱。由我们和国防部2厅，还有保安司令部3方共同监管和审查。好，那这么看来，3方共管是段厅长提出来的。行了，不管谁提出来的，建峰同志已经点头同意了。局长，这恐怕不行吧？如果林犯在那边全都交代的话，那咱们又是设局又是钓鱼，那最终不是行了，你就剩今天1晚上时间，抓紧时间给我审。不管什么结果，明天给我老老实实的放人。那我能采取非常规方法和手段吗？是。部长，还没死。暂停吧，把医生叫来。
案卷到了吗？北监没等到人，说林一良转运途中被人劫了，保密局说是共党劫的。保密局说是被共党劫走的。上次陈太太见我的时候说，太空杯已经转移到山里了。他们从哪里得到的转移信息啊？对呀。那如果不是太空委，还会是谁呢？难不成保密局自己劫的？不排除。到嘴的肥肉，保密局不会轻易吐出来的。你再联系一下陈太太，让她再确认一下是不是太空委的行动。是。我让你交人，你把人给我弄丢了。局长，人是我劫走的。你什么意思？属下无能。昨天省了林一良整整1夜，没有任何结果。而且他这样的硬骨头，就算是送到北监去，结果恐怕也是一样的。所以属下认为，与其在他身上耗费时间，莫不如换个思路，利用他去钓更大的鱼。你呀，别跟我打哑谜，你就直跟我说你想干什么。是，属下认为3方共管账的方案，恐怕不是段厅长自己能想得出来的吧？他的背后应该有一位高人在指点。如果有这个人的话，那么他的目的非常的明显，就是想利用林一良转运的时机实施营救。能够影响到段厅长，这个人应该就藏在国防部的高层里边。局长，如果最终咱们抓到的是一个郭汝瑰那个级别的共谍，那不是比抓10个林一良还有用？陈太太，情况紧急，但是不得不当面跟您确认一下。我接到您的电话，马上就去跟太空里求证了。人不是他们劫的，因为我们现在的武装力量全部都潜伏在山里。行，那我知道了，麻烦您了，陈太太，让您专程跑一趟。那你觉得人会在哪里？如果现在确认了不是我们的同志救的，那就要考虑其他因素了，不能排除是保密局、2厅甚至保安司令部他们搞的鬼，很有可能是趁转运途中动了手脚。所以想要知道林老板的下落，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。你觉得我现在应该做什么？按照现在的情况，安全是第一位的，特别是您的安全，所以不要贸然行动。您等我们消息。喂，雪芬啊，今天斗公馆有牌局吗？你想打就有啊。你要是过来，刚好凑一桌。我今天正好有时间，如果你们打的话，我来凑个数啊。好啊，一会儿见。好，那就一会儿见啊。给我接毛局长办公室。就不麻烦段厅长了。段厅长，林义良现在被共党救走了，你们2厅怎么也得给我们保密局一个交代吧？我们2厅和保安司令部的人，在北监等了1个上午，连一个人影也没见到。人
可是从你们保密局的手上丢的。要解释，也是你齐武向我段某解释吧。转运的时间和地点，只有我们保密局、保安司令部和你们二厅知道。来之前，我跟彭司令通了话，他说当日是听了你的建议，才会在会议上跟你联合提出三方共管。现在这件事想起来，确实蹊跷啊。徐武兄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呀？段厅长，你我都是做情报工作的，从来不相信巧合。如果你今天不能给出我一个合理的解释，我完全有理由相信你有通共嫌疑。无惧攀咬高官，当街欺诈百姓。你们保密局为了恢复编制，做了多少不光彩的事情，大家可都心知肚明了。雷一良之事，关键至极。我们二厅要是不行监督之责，愧对建峰同志，愧对总裁。如果国防部再出一个郭汝瑰，那才是真正的愧对总裁。要问责，也应该是我向建峰同志汇报。齐武兄要没什么事儿，请回吧。建峰同志正等着听你给他。老师，人不是台工委救的，跟陈太太确认过了。刚才我路过段推之的办公室，看见毛人凤在跟他吵架，很生气，好像说指责他们二厅动了什么手脚。我也听说了。那到底是古正文他们自导自演，还是二厅想要单审李一良啊？都有可能，都不排除。三方公馆不是还有保安司令部吗？那边有什么消息吗？没有。哎，我有个同学是保安司令部保安处的，要不然找他侧面打听一下。不要去，不要去。保安司令部内部更复杂，这个时候要谨慎。二厅负责整个国防部的情报工作，事务繁忙，难免会有百密一疏的地方。建峰同志希望你我精诚合作，我就必须跟您坦诚相见。
林义良不是被共党救走，是被我们保密局秘密转移了。你们这就是监守自盗嘛！就别急，别着急嘛，坐下来，听我跟你慢慢说。坐，我们就是演场戏给公爹看。现在公爹知道林义良不是被同党救走，又下落不明，他们如果还想救人，您说他们会怎么办？那肯定先要确定他人在什么地方嘛。没错。你什么意思？假如说，这个人在国防部，那二厅就是他打探消息的首要选择。如果有人向您问起林义良的转运事宜，那他就有通共的嫌疑。所以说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要24小时监听您的办公室。你们还要监听我的办公室？是的。我们二厅是不是你们保密局的一个分局啊？啊？怎么他妈的老盯着我们国防部不放呢？这不监听也可以。如果段厅长敢承认这个三方共管从头到尾都是你一个人的主意，那我就不去怀疑任何人了。那恐怕，哎呀，段厅长就要，自证清白了。齐武兄，要是找不到你说的这个人呢？那到时候我们在三方共审，也为时不晚。5条。碰。1万。吃。哎呦，这4个人的麻将不让你们俩玩了？段太太，都玩2轮了啊！红中，你可是一把还没赢过呢，不会是有意让着我们吧？能让几位姐姐开心啊，小妹我求之不得呢。七筒，对不起，糊了。哎，等，我也胡七饼，一炮啊双响。你看看我这牌，哎呀，手气太好了，一对了7对，感谢段太太呀！给钱给钱。哎呀，那哎呦，这么大的票子啊，我得慢慢还了啊。哦，对了，我要给那人打个电话，打完了以后再装。哎呦，这私人的事情咱们回家说，别耽误工作。我的内人有点闹人，我必须要提前给他交代好。可这随时会有人到您办公室来，来不及呀。哎，还是监听器装好了，我更放心一点。您放心，您私人的事情我们绝不监听。怎么我连打电话的权利都没有了吗？快点，快点！瞧你把我电话弄成什么样子了！让段太太听电话。段太太，段厅长找您。啊，北风，稍等啊，来，替我打一下。7万。哎呀，喂。哎呦，你今天好殷勤啊，都打了2个电话了。大莲，我今天晚上不能过去接你了，
啊，我让司机接你回家，好不好？之前说不用你来接我，你非要来接我，现在又说不来接我了，什么意思啊？这不来接我，你能放心吗？我对你有什么不放心的呀？你打2个电话，不就是想确认我到底是不是在东湖馆打麻将？你别瞎想啊！我要加班，赶不过去。你肯定想背着我搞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。我不管，就让你今天晚上来接我。我真是要加班，那就先挂了吧。好啊，那你忙你的吧，那我就晚点再回家。我真的不搞什么事情。哎呀，我跟保密局的毛局长在办重要的公务。不信你让毛局长亲自跟你说。你来。哎，嫂夫人，我是毛人凤。啊，毛局长啊，您好，我是开玩笑的，帮我看着我们家老段。您放心，我一定替您看好了段警长。宝贝儿，乖啊，我尽量早点回家。行了，挂了。陆峰，啊，段太太不开心啊？周，哎呀，他说晚上不来接我了。问他为什么不来接我，说要加班。问他为什么加班，支支吾吾半天不说。你说我能不生气，能不起心吗？哎呀，你家老段难得加个班儿，你别老怀疑他了。也是。刚才啊，保密局的毛局长亲自接的电话，跟我说啊，替我看着我们家老段。这2厅和保密局2家死对头，怎么还合作上了呀？那有什么呢？他们2家不都是吃这碗饭的吗？标记，清一色。又胡了！哎呦，哎，你看我多好的牌呀！来，哎呀，手气太好了，来，我下妆给你。老师，您什么时候去段厅长那儿？再等一会儿吧。哎，太太带建成去绸缎铺做新年衣服了。啊，好，要不您先等会儿，我去给你沏茶。好的，谢谢。阿豆啊，太太在哪家店啊？能不能打个电话问问啊？好的。谢谢。请慢用。哎，你好，帮我找一下吴太太。太太，陈太太过来了。啊，好的好的。太太说她马上就回来，让您稍等一下。哦，阿豆，这个电话，哪里都能打吗？客厅的电话都是太太在用，除了军线都能打。哦，阿豆，你去忙吧，不用陪我了。哦，好的，谢谢。阿豆啊，哎，我肚子有点饿了，能不能给我下碗面吃啊？好，我这就去做。啊，谢谢。
喂，老师，师母电话。阿刀啊，哎，陈太太来了，太太，陈太太来了，太太，陈太太在客厅呢。陈志，丽葵，你回来了。你怎么突然来了呀？哎，刚才去逗公馆，他们说你不来了。今天我想没什么意思，还不如跑过来跟你聊聊天呢。阿姨好，你好，建成，好乖呀。阿豆，你先带建成上楼。嗯，好的，太太。我刚才有点饿，让阿豆给我下了一碗面。没事儿，你今天要不来找我的话，明天一早我也要约你过来。逗公馆，你说人情往来的，去多了也累。嗯，不如咱们俩单独聊聊天有意思。没错，没错。哎，对了，上次你带的凤梨特别好，我已经做成点心了，一会儿你记得带走，我现在就给你取。哎，太好了，谢谢啊，客气啊。老师，吴公馆来电话。你师母怎么了？不是师母，是陈太太。陈太太，她说段退之和毛人凤今天有紧急公务要联合办案，她不知道这个消息对我们来说有没有用。哟，吴司长，您怎么来了啊？你忙吗？来来来，司长请坐。哎呀，我呀，这都是瞎忙。上次你去我家送给我的茶叶很好啊，我喝没了，我想补补货。那是什么茶呀？哎呀，不瞒司长，哎呀，我上回给你拿那茶叶叫武夷水仙哦，咱们这儿很难买得到。我托人用了几根小黄鱼，哎，用军机从大陆给弄过来。哎呦，纯不过水仙呀，怪不得让我念念不忘。不过司长放心，我呢这还有点存货，您一会儿呢就带回去。我就是这个意思，所以我特意拿来了洞顶乌龙跟你换一下。哎呦，你呢还跟我这么客气干嘛呢？咱们今天呢不喝这个也不喝这个，你尝尝我新倒的好茶哦。福建桐木关的头春芽茶，1年只采1次哦。头春芽茶，哎，可是现在才1月份啊。你去年的芽茶嘛，那也是好茶。司长请。哎。司长，您今天来，不光是喝茶的吧？不喝茶喝什么？喝酒啊！我血压高，太太不让喝，我太太看我像看贼似的。哎呦，嫂夫人真是贤惠啊！我太太从来不管我，我干什么她都不敢管。那你才让人羡慕。
喝茶。我听说，今天毛局长到你办公室来，兴师问罪了。